好了，这个扬州呢是中国著名的旅游城市之一啊，自古至今都有烟花三月下扬州。今天呢，我们到了扬州最著名的景点之一，叫瘦西湖。大家可以看右边呢，这是它的一个拱形的桥，非常有特色。在我身后呢，这边就是瘦西湖了。待会呢，咱们到瘦西湖里看一看。在外边呢，也可以沿着这边的路走一走，它两边的垂杨柳也看着也非常不错的。这瘦西湖呢，古称宝障湖，总长约4.5公里，宽约13米至116米。瘦西湖水道为历代扬州护城河的结构，由护城的城河构成。清乾隆年间形成连贯、细长、富于曲折变化的线性水体，其首尾多条水路与大运河相连，是大运河上独特的文化景观。瘦西湖反映了大运河对沿线城市经济文化的催生作用。This is one of the very famous city, Yangzhou. The Slender West Lake, which is very famous, one of the attraction in this city. The old name of the Slender West Lake was Baozhang Lake. Its total length is 4.5 kilometers at the breadth of 13 to 160 meters. The Slender West Lake waterway is part of the Yangzhou City Moat, created during the Qing Qianlong period. The lake has the coherent, gracefully curved body of the water with manifold twists and turns. At its two ends, this model linked up with Grand Canal, thus forming the unique cultural landscape. The Slender West Lake developed reflects the strong historical impact of the Grand Canal on the urban, economic, and cultural development along its coast. This bridge also very special. 大家可以看一下右边呢，这个小的运河啊，它曲曲弯弯的非常漂亮，两边呢有垂杨柳，有小的亭子。看这个拱桥也是非常有年代感，它叫大虹桥，像彩虹一样。在它中间的上方呢，那个地方雕刻的字叫虹桥，其实它的全名叫大虹桥，有3个桥工。为什么？来这个，刚才我说的这几个是我的账号，没有设置金额，直接扫下面都能看得到。给他脸上。真的，坐。这帮看一边啊！哎呀，无所谓嘛，这终于听凤鸣的哟。那儿边的，我是摄影师。来，哎，看镜头，快点！小不然你都把人都弄在里边，我们快弄点。哎呀妈，这个脸那吃红面酱，我也是。1、2、3、茄子哦。稠面呢，这个。你的感觉好吗？啊？哪去了？啊？你的感觉好吗？腰乳啊？是。后面有机器。
那做的你好啊。因为保障服务。在游船行驶的过程中，为了您的安全，请不要在船舱内随意走动，不要站在船头或门口照光或调船，并应避免人工停在机尾，以避免触及敌。服务人员随船之人包括命令人员，不妨往自己的风险上与交通的需求并且全体应考虑在一些有些考虑上的问题。交通交通自己有交通条例和创人之之说，但因保障情况与航行船型计划书并积极行动的设置，同时设计完成是人为服务，流程至今已经有300多年的历史。长期处理是人工防治平常自然之能。下面看到的是新安理驾驶安全、安全牌、明确概念，再加上有信看机的人家约这个老师到底出来他们说观察，
不再利用。正在发问，旁边的文章早已察觉，凑上前去说道：“白云骑改曹夫子，万岁金辉吕定龙。”这句话说得龙大悟，意思更明白。学校上面写的景点也很多，如北京国际广场一行，陕西中泰东站一行，阳光上是一个在一些学校的地理位置，上在魏州学校最高5个人的大看区，正在长定门。五条桥全面规划，如清水流动如雨水，反映出当时蒙古人希望自己的生活可以自主权衡。莲花桥，因为它当年是由清河街上著名莲花桥。扬州人色晃亮，如适逢中秋之夜，15个桥洞壮丽相拼，动动情悦。这样的景致自然是结合了无数的人的热血，难怪古人说得好：“良机好，端好马桥桥，妙月星光还丽丽，头头空地过人劳，夜听女人声。”大理石桥南有一座白塔，位于乾隆前期，重建于1784年。白塔作为汉传佛教的象征，也被称为塔罗塔。在扬州，自古流传着明月照白塔的传说。相传，当年乾隆皇帝第一次南行到扬州时，看到北塘桥，白塔自然风景很像北京北海的晴朗风光一景。也可惜，保留了这白塔，是上面画了万只长于北京白塔的图纸，造了眼前这一个白塔。很漂亮啊！白塔身上在前面是小而很多，北方好，南方是美，北上北方很好。本着人类要这个，上面画了天子头，名图画面令人心惊。这能显示中人显使用水画的手法来进行还原，一切不用画，遗址也藏身。周基竹更在来自文化长卷，船在水中行，人在画中游。下面我们即将来到的就是因唐诗宋词而闻名遐迩的二十四桥的支流，小李山间画的和24桥几个部分组成。24桥的由来，介绍河呀啊，对的，这个就差不多一点点了，没有一河了，知道吧？名人水迢迢，清静江南草对光。24桥名对对，与人合住心出说。到锅里去了，好家伙，这玩意儿这玩意儿你敢给他逮了？必须有多少花钱的办法？我们看到的是后人仿唐代风格设计出来的24桥，是一座主石桥，它是由若干栈道、长石石桥、石桥和西石桥，由于24根长路栏杆有24根石基，后世运成了24条，所以它广义的说，这就是和他们当中的24条。用它下来去了哈，这是两个大盆。春江水暖鸭先。这是没有文化，小二三了。
那3年。你们把队伍要排好，我们要在这边登船啊！大家排好队，别登船。走，这是瘦西湖里非常有名的24桥景区。这个景点是因为唐代诗人杜牧的千古绝唱《24桥明月夜，玉人何处教吹箫》而得名。由西春台、望春楼、小李将军画板和24桥等景点组成。主体建筑西春台碧瓦飞瓦，气势雄伟，再现北方皇家园林的气概。This attraction called the 24th Bridge Scenic Area. The name came from the poetic masterpiece throughout the age by Du Mu, a poet of the Tang Dynasty, which goes like this: where on earth are the beautiful women playing the erect bamboo flute? So amazingly, at the moonlight night of the 24 Bridge, it consists of such scenery spots as Xichun Mansion, Wangchun Mansion, General Little Lee's painting mold, and the 24 Bridge. 这边呢是在这亭子的边上有个石山，这个石山下面有个洞，从这里呢可以爬到上面的亭子上去。很多人在这找不到从哪里升上来。哦，可以上到这个亭子上来。哦。哦。你设的让我害怕。怎样？是可以上那边吗？看看。哦，这边站在上面可以看到，下面人太多了，所以说在下边呢，你就看到的都是人头攒动，这地方就看起来比较好了。你们拍吧，你们待会裁给我们吧。哦。这里大家可以看，这边风景秀丽，人们在那悠闲的游玩，一副太平盛世的样子。非常漂亮。这个亭子叫台春溪，还是西春台？这西春台这个亭子。前面这个呢是个牌坊，叫24桥书坊。